哎，我问你，您小时候你爸有没有把你抱在腿上给你讲哪吒闹海的故事？那故事我当然听过。3000年前，哪吒，你杀了我儿，我们四海龙王联手，才逼得他自杀谢罪。好妖啊，要我认错？哼！不想他的一缕魂魄，世事投胎转世。你就是那个翻天覆地、掀动四海、不可一世的哪吒。不过，你还没有和哪吒的元神合二为一。这摩托不错啊。那是德仙集团的三公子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像前世那样蒙羞。来吧，来受死吧！我是哪吒。